开红伞排成巨大红丝带，响应世界艾滋日。台湾今年艾滋新增病例是20年来首次跌破千例，跟去年相比下降大约9%。我们的艾滋感染者不管在筛检，还有在这个医疗服务跟领药等等这些取得上都越来越方便。不过很重要的是说，我们还是要持续的来提供更便利、更有人性关怀的一些服务措施，能够让我们这个社群能够愿意认同，也愿意来接近我们这些提供的。公卫服务联合国订定2030年世界目标，95%的感染者要知道自身艾滋的感染状态，95%的感染者要已经服药，95%的服药感染者要达到病毒量测不到的目标。在长期的努力下，台湾已经接近达标。大众比较不会像以前这么封闭的，可以有更多关怀的感觉，可以去让大家会更了解自己，然后可以及早治疗。其实当我们很多时候我们在面临自己不知道的事情的时候，我们会感到恐惧，但其实当我们认识的时候，就会发现说其实好像没有什么好害怕的。创造健康友善的环境，减少歧视，让民众从预防筛检到治疗都可以轻松找到资源，落实艾滋平权。三新闻林祥泽，台北采访报道。